大家好，我是黄蜂吻虾虎。我穿着蜜琥珀底色与几道深色环带，像套上黄蜂制服，尾柄一圈雪白小戒指，后接暗色圆扇，是我在立世间的讯号灯。我的父亲粘成小吸盘，最会贴着石头滑步，抬头换气，再往下一跳，就悄悄换了底盘。我喜欢像溪流的布置，圆滑卵石，细沙通道，充足溶氧与柔和水流。给我几个阴影缝隙，我就定点守望，偶尔抖起红褐色背鳍打招呼。性子腼腆但不怯，遇到同类会短距离冲刺比姿势，赢了才慢慢收齐。胃口偏向小型活儿与冷冻饵，如丰年虾、赤虫、康虾。想在缸里看一场时尚自由式吗？跟着我的条纹走位，看我把每一次停靠都跳成重点镜头。